虽然本地的媒体说大火已经灭了，但是依然可以在高速公路上看到奔往浓烟的森林消防车，空气中依然弥漫着一种压抑的气息。尽管我们家距离火灾区域尚远，但是大风卷着烟尘，把它带到了整座城市。最直接的影响是家里停电了。当晚黑暗笼罩了整片社区，没有灯，没有网。因为火灾，所以我不敢点蜡烛，只能拆下屋顶上的太阳能灯放在房间里，感觉像在星河上走路一样。但是手机快没电了，冰箱里的食物也在逐渐变质。正在我担心可能没有晚饭吃的时候，隔壁的墨西哥邻居端着一大盒热气腾腾的汤给到了我。但是因为屋里还是太暗，只能借着外面的太阳能灯微弱的光线，依稀看到盒子里的食物。因为没有电，所以饿了一整天了。我打开盖子就直接喝掉了大半盒。正当我喝着热汤，我听到另一侧的邻居在叫我。我出门一看，哇，他拿着手电筒朝我这边走来。Jam 也晃着尾巴表示欢迎。他给我们带来了一盏亮到离谱的露营灯。他说这盏灯能亮很久，而且还有充电功能，应该够今晚的应急了。我心头一暖，都还没酝酿出更多感激的话，他就直接转身离开了。露营灯照亮了我的家，但是邻居的善意和关怀更像是一束无法熄灭的光，点亮了我们的心。凌晨，我老公下班回家了，后来我们就一起去婆婆家讨吃的。婆婆家灯火通明，明明才距离我们一点点路，在同一个街区，他们家却有电，是为什么呢？还是因为我婆婆的电工男朋友，他早就为婆婆准备好了柴油发电机，这个发电机直通厨房区域，让厨房区域的所有电器都可以继续正常运作。虽然早上我们醒过来的时候，他人已经出去工作了，但是发现他留了一份礼物给我们，是一个太阳能充电宝。婆婆说她昨晚接了3家人家的活，全是家里有老人的，都没怎么睡觉就去帮他们连接发电机了，怕老人受不了沙漠这个超冷的夜。婆婆说我们也得想办法弄个发电机，不然冰箱里的东西都要坏掉了。不确定发电机的大小，所以婆婆清空了她的卡车，让我们开出去找发电机。一路上路灯都没有亮，连平时灯火通明的麦当劳也都没有亮灯，但是似乎还在正常的售卖食物，有 drive through。 我猜想也是只是用发电机维持了部分的功能，毕竟附近的街区好像并没有任何一家店是有电的，他们都大门紧闭，没有开灯，只有工具店的门还开着。但是门开着，灯没有开，没有什么客人走进店里，门口非常少见的有一位营业员站着。这位营业员本来是在柜台做收银的，但是现在他站在门口耐心地询问来客的需求，几乎每个人都急匆匆地问着还有发电机吗？但答案总是相同的，没有了。上次来这里买工具都是3个月之前的事情了，他竟然还 remember us。陆续有车一辆一辆的开到工具店，我心里泛起了酸楚，应该都是来这里想要看看有没有发电机可以卖的吧。其实本来几个月前我们就想买发电机以备不时之需，那时就觉得太贵，就放弃了。如今价格更高了，而且想买还得等运输。我老公只能把眼光放向我们负担得起的小型发电机，但是价格还是比以前贵了不少，现在买简直是火上浇油。看到这么多人走进商店，匆匆询问，但是又悻悻离开，感觉我们的希望就像被一口气给吹散了一样。正当我们犹豫着该怎么办时，老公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，是婆婆的男朋友打来的。他说他去别人家装发电机的时候，人家丢掉了一个坏掉的发电机，他说他可以修好的，然后修好之后让我们带回去用。听到这个消息，我心里顿时涌上一阵感激和轻松。虽然不知道那台发电机是否真的能够派上用场，但是在这一片无电的困境中，这仿佛是一根抓住的救命稻草。回去婆婆家的路上，我看着车窗外，一些屋顶上是装着太阳能板的。我就问老公说，这些装了太阳能的人家是不是现在就有电呀？老公说这是不一定的，因为有些太阳能是自己用的，但有些是直接并网的，可能还在给供电公司供电呢。像这种几乎家家户户都装了太阳能的社区，他们就极有可能是给电力公司供电的。
而接手他们店里的那个电力公司，就是给我们全程停电的这个电力公司。所以这些公寓里的人，他们也不一定能够用到电。当我们回到婆婆家，就发现她的男朋友正蹲在后院里，专心致志地摆弄着那台旧发电机。他应该已经忙了一整个晚上没有休息了吧，现在还在帮我们修发电机。在我们关切的盘问之下，他拿起板砖砸了一下发电机。他说别把他说的这么辛苦，其实他也没干啥，就是随便用板砖砸了一下，他就可以老老实实的开始运作了。那一刻我心里一阵暖流涌过，他忙了一整夜，却依然能用幽默的话语逗我们开心。他把发电机稳稳地放上婆婆的车，自己坐上驾驶位，开着婆婆的小卡车向我们家驶去。但等到了我们家之后，他检查了半天，眉头渐渐皱了起来。他说我们的房子太老了，线路根本没办法接发电机。他说这话时语气里透着浓浓的遗憾。但是我们怎么忍心让他再折腾呢？反正勉强总是能过的，就是冰箱里的囤货可能会坏掉，仅此而已。所以我们就让婆婆的男朋友帮我们把冰箱里的囤货全搬到婆婆家去，放进她的冰箱里，那样我们也又多了一个可以去婆婆家蹭饭的理由。今天电终于回来了，家里的灯亮起的那一刻，所有的烦躁和疲惫仿佛都被一扫而空。看着重新运转的冰箱和微微作响的风扇，我心里充满了感激。这种平凡的便利，如今显得格外珍贵。我立马做了一份炒粉丝，放回了墨西哥邻居给我的盒子里。接着从门前的橘子树上精挑细选了最饱满最大的橘子，装进塑料袋里。虽然这些橘子现在不是非常的甜吧，但至少不酸了。我装了满满的2大袋给邻居送了过去。干完这些，我心里忽然轻松了。这几天的经历让我明白，人与人之间最宝贵的还是那份彼此关心的情谊。灾难、停电、停网都不过是暂时的，但是那一碗热汤、一盏灯光，还有那些忙碌的身影，那些是永远会刻在记忆里的东西，比什么都珍贵。虽然条件真的太差了，对于我这种究极宅女来说，什么都比不过中国，但是这些善良的人，那些温暖的片刻，总在我身边默默地伸出援手。虽然这座城市有它的挑战，有它的不安定，有它的种种不如意，但是我知道，因为有这群朋友、家人、邻居他们在，所以等我爸妈来的时候，这里依然是安全的，是可以让他们放心的。更重要的是，我希望当我带这些红脖子回国的时候，他们心里也能装满我现在的这种感动，也希望他们可以在国内看到和我一样在异乡获得的这些热汤与灯光。